大家好，我是陈林车世界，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视频。一个只专注山林猎豹纯硬派4驱越野的二手车搬运工。今天我们来试一下这个车，09年的一个2.4双打爆纯机械4驱的一个版本。车辆我们已经全部准备完毕了。准备完毕了以后呢，每个车也是一样，我们都会把它开过来这边给它测试一下，方便车到大家手上的时候呢，就不用再准备什么地方了。我们都是反反复复的在测试，很些故障的毛病呢，你不用越野的方式来测试呢，我们是看不出它的一个潜在故障的所在。今天我们就来重新开辟另外的一条路，从这里爬上去啊，这边这些都是没有路的，而且呢下过雨，到处都是水。轮胎也是一个普通的公路胎，看看它的4驱性能是怎么样。毕竟二手车呢，都是要通过反复的去检修、去准备。我看一下路线要怎么走。这几天一直都是下雨，我担心是在这一边应该是上不去，就这边太滑了那边，还有过这里的时候。难度最大的还是在这里，冲坡冲不了。这里啊，就是这里，这里估计会沦陷。然后呢，接着就是上坡了，还是交叉走。上坡的那个地的表面湿滑的，不过看一下，反正我们也只是来试一下车辆的4驱好不好用就可以了。像走这种湿滑路面，必须要装有那个高齿的 MT 胎，也就是越野专用的那个胎，高齿的那种，它的抓地力更好，应对这种泥潭呢是最好用的一种胎了。这个它是一个公路胎的，我们就来试一下。一个喜欢玩越野、喜欢追寻诗和远方、喜欢弹吉他、爱唱歌的二手车搬运工。我是陈林车世界，我们现在就开始试了。然后呢，4驱给它挂上，前面的轮子呢，我已经把它拧在了4驱的位置了。前轮两边的那个足头锁开关可以长期把它置在4驱的位置的，方便我们需要4驱的时候不用下车去拧。我们开始试一下，主要是试试它的4驱，因为有些时候呢，我们上架子轮子是动的，但是有负荷的情况下，4驱就不知道好不好，只能通过这种的方式。哦哟，不跑得还分。下雨呢太好了，太湿好了，那个上那边是上不去了。4驱没有问题，然后呢底盘没有异响。我试一下，不是越野，主要是
试试有没有其他毛病就可以了。方向不听使唤，太好了，到时候看看。这几天天天都下雨，我这边掉个头，这边是上不去了，因为轮胎的一个限制问题呢，我们就去另外的一边，这里就行。普通简单的啊，我们从这边走，然后呢去那边试一下。车呢要多试，才会发现它的毛病所在。从这里就直接上去说了。已经下了好几天的雨了，现在车都是在打滑的，已经下透了。这个方向盘都不听使唤了，底盘没有任何的异响了。现在的底盘呢修得成功了，一次性修了到位。看看，现在呢打滑的。方向盘有些时候根本就没用，这个得给它慢一点，防止它会朝左边滑走。四驱车就是好，困不住。水塘从这里跨过去。前面这里就是一片绿洲，我们去那边试一下那个陡坡就可以了。这就是我们日常在试车当中的一个过程了。今天是拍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过这片的交叉轴看看，交轴又还是泥泞路，现在呢是麦克风这边已经断线了，没有声音。这是后期再配的一个声音了，大家看看这些交叉轴，还是很难走的。我们视频画面上可能看到的一个实际情况，和现场的实际情况是不一样的。我们选择在这边出口，从前面呢已经出不去了，倒一把方向盘。还是很轻松的。底盘的声音刚才大家已经听到了，在有声音的视频画面，没有任何的异响了。底盘的这一块没有任何的异响了，四驱也是没有问题了。刚才我们在经过那边的时候，视频的画面出现了一段没有声音，是我的带的这个无线麦克风。力的接收器记忆力超出了范围内，就没有把那个声音给录进去。底盘没有任何的异响，车全部试好了哦。这次底盘修得相当到位，一次性就到位了。平常呢，每台车都是要经过2回到3回的一个检修。第一次修完了，来到场地上测试，还在发现有异响，又在试第2次、第3次这样子。这个车
这家修理厂做得很到位，一次性就给我弄到位了，没有什么异响。在我们爬第一个坡的时候，大家看到了那个排气管后面的一个轻微的烟子，冒烟子啊，那个是我们在检修底盘的时候，修理厂里面拆排气管下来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求修理厂里面的给我们做一个排气管的一种保养的方式，就是往排气管里面倒入废弃的机油，适当的给它润滑一下排气管内部的结构，保持它一个不是很干的那种状态，干燥的那种状态。如果呢你过于太干燥的话，排气管容易通。正常的也就是说，排气管正常的一种保养方式，经常往里面注入一部分的废弃机油，就这样子啊，并不是说什么烧机油，哪怕的烧机油，对我们来说修车这一块我们都是拿捏得死死的。别说是烧机油的这种小毛病，哪怕需要大修，我们同样毫不犹豫的去把它修好，保证每台车交到下一位车主的时候呢，有一个良好的车况交给他。面对面交车也好，通过物流发车也好，都是一样。我之前拍过的视频，直接在修理厂里面我们修的那些发动机，现场都拍给大家看的。只要发现问题，我们都会这样子的去做。发动机没有任何的异响，现在发动机是在启动的一个工作状态。然后这个车啊，它的通病毛病又来了，油表不准掉了。油箱里面的油是有的，但是那个油表上不来了，仪表又出故障了，换个仪表总成。现在它的表显是13万公里，当我换了新表了以后呢，公里就不是原始的公里了。我在这里跟大家说呢，就是它的一个表，现在的这个表是13万4千公里啊。这个车09年的。好了，我是财联车世界，今天视频就给大家简单介绍到这里。如果说大家对它感兴趣的，欢迎大家在视频的下方评论、点赞、转发或者给我私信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